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玉茹阿姨，好久不见，对不对？没有上礼拜才见而已。可是哦，今天的你知道阿姨在什么地方吗？让你们猜看看。我今天来中立这个地方，阿姨跟你讲哦，阿姨今日来目的是要甲这员工突袭，看嘛认真服务无啊？啊，袂了安怎啊？询问客人看嘛哦，客人的感觉是安怎？进来，镜头再进来哦，来，我们一起进来看来。来看这边，来，每人来看这马路，这个主题来。我有想无，有水无？你看这个主题有够有气质啊！嘿哦，啥有气质？像这有气质的马路面顶，哇，规仔衫拢无共款，真水真水。来，咱来看，这门免看，门就是咱进去，这门免看，咱来看这边。哇！这尔啊大只的衣架，网友甲我问讲：“阿姨啊，这个衣架是要大买啦？这买无啦？你若有想要来，就甲伊讲，阿姨甲伊订。这衣架安尼，一如阿姨的内也当挂咧差不多20-30领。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、星期四、星期五，不再成为星期七这，拢会当一目了然。可要穿大只样，就当穿大只样，免伫咧看晓哦，找几包拢找无，啊下骹会当吊内裤，规团不甲偌水。”来看了来，再来看来，继续入来来。刚刚该到进入来哦，莫离场哦。后面还有很好看的哦。我有认真咧做工。拍拼无拖啦。阿姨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走来跑来。没有，我来关心你们的。是哦。不是来突袭，是来关心的，来关心你们的。来，咱收起来看嘛来，然后你们忙你的没关系。你看今仔来噻，这不是动物标本呢，这是内衣的解剖图。来，咱来认真看。今仔来衫要做到会使是，你看这尔啊多组合，里面的内里，你看这水饺店，吼，这钢圈咧层这个钢圈的，为加这个出来撑落去的。你看这罩杯的蕾丝背片，吼，这个腋下的蕾丝背片。肩带吼，啊，这后背扣，这白这条咧，就是咱的腋下这个说，腋下这软胶条，就是用这个塑胶的软胶条来做。哇，今天一条来衫要做到会使的，每一个步骤都不能有一点点的差，一点点的分毫的不对哦，做起来就会变形，两个就会不会平均。所以那一节是技术性足悬的物件哦。咱来看以后来，咱继续再来看来，哇！这是啥物件？哦，摩天轮啦，摩天轮。对。摩天轮就是坐人哦，是坐内裤哦。哦，你看，这样水来，咱会使翕一下相来。可以跟他一起照呢，站中间，照一下。哇，太酷了！好有了，粉丝人家这个阿姨耶。对。OK， 谢谢。啊，这边到一大放上啊。先看一下来。咱再来看一下，咱再来换来看这边。我们店也在介绍内衣啊，我们这个内衣，我们看这边来，来三款，一目了然。这你要边边的内衣哈，这么边边的内衣，这边哈，大部分都是大大的啊，老毛病又犯了。看到内衣就想要跟大家分享，咱来讲这边，接下来上我们的360道洗。超好穿呀！大罩杯的水们，今摆要来要做 H 罩的哦。这穿起来实在是足包，胸部咱足立体哦。咱的胸部大的最怕是这样开起罩后边，嚯，这规好的胸部咱卡开立起来，不会常常躺着睡觉。大胸部所以可以考虑这个哦。这个也很厉害。现在来上叫308，叫一个松紧带，互你安穿起来胸部全部包起来，而且穿起来里面有2个提托带，把胸关整个 up 集中。你怎么动，大罩杯怎么动，它就是不会跑，就是在这个位置上面，永远不会往外跑，就是往外扩，也不会下水，超棒的。来，让我们看一下，哦，这个都是大罩杯的，然后我们看，这每一件都有它的质感。然后我们7走1来的小罩杯真的卖的超好的。对，你有拿过黑色吗？帮我卖。今天叫做306哦，今天还是这是足特别的哦，伊足符合东方人的胸型。咱东方人的胸大部分胸型拢伫遐扁扁垮垮，
然后今天在这里要边边吼，穿甲袂边边哦，是贴合我们胸部的压扁，毋是讲胸部安对边边，毋是安尼哦。咱胸部较娇小的水水们，上囝讲穿甲安尼尖尖，吼看到知假的啦。现在穿甲做主人的哦，他副乳讲还对啊，不然1公分一加到3公分，我们一直要求要加高，所以咱副乳包性非常的好，大家记得未？306最好记的。这些都是小的照片，我们代表先介绍一下。我们下面还有很多精彩要介绍，稍微介绍。来这边就可以看到我们好练，我们的店员训练得非常的好，伊拢做好介绍的，伊介绍来当中做精确，技术已经超级棒的，所以你放心。虽然阿姨不在这边，阿姨的精神永远跟他们同在。来，我们来转一下。来看潮流店收在，睡觉就是要舒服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很多水水跟我说，哎，舒服的话，整个就是躺平啊，也是不好。他希望能够胸部有一点立起来，可是又会舒服的。然后我们就挑选像这个啊，281啊，哦，这个像这个啊，341这个都很棒啊。然后这个像这一系列东西都很好，它穿起来就是舒适。哦啊，睡觉就是轻松放松嘛，可是它会让我们胸部也不会说整个这样子破掉啊，它稍微能够撑一下。所以这个系列东西都很棒 ，OK， 咱来过来看这边，哇，内裤呢，这内裤足水的哦，尤其是今天，咱来看今天，这些较水，这内裤足好穿的哦，你看水水领，内裤唔惊水，若是夹无弹性，你看弹性这尔啊大，你看这裤脚这尔啊宽啦，穿起来呢哦，脚加足长的哦，脚变得非常的修长，非常的美丽，而且非常的性感哦。让按哥哦，半领半线，这视野哦，还有这一些有些低腰的啊、无痕的都在这边，这边很容易就能够找到自己想要的东西。然后我们再继续来走到这边，哇，你赶紧讲，哎，这边创啥？跟他找碰意的对不？你会知影那个是假小，是假小，还是爱 cos 是假小。去了以后咧，你甲迄下面甲换过来，然后困咧。碰瓷面顶，赶快见人数安尼。再来看这边，啊，这柜台啦，哦，漂亮的柜台，配上美女，真的是100分满分呐！来，盖一起来，大家嗨起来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他在忙，很认真，今天没有问题，很认真。来，快介绍来，哦，这个地方哦，来，哦，叫种秋啊呢，种花呢，这是真的啊，假的哈？我看看，这张才是真的，因为这有打底哦，拢无压水，啊你看，打底你看，灰台这张真的，衣卡拢做清水，这种假。然后这个束口袋的这边哈，性感内裤，很多东西 ，OK。那我们再来看这边，这个是公主柜啦，来，公主柜的时候，摆着这样的素衣。让我们束起来之后，就像公主一样的漂亮。阿姨的束生意虽然开花的不多，可是每一件都是精选的哦，你看吗？看这咖啡纱的，这个束的效果非常的对黄头。然后来看束口，三低腰、高腰、中腰、无痕，拢总有。你想会到，阮拢总有啦。啊，搁这皮托、胸托。骨盆带卖得超，哎，现在毛钱，拍摄告你讲，我毛钱骨盆带真好穿，请看哦，这个腰可以试腰，非常好穿。再来啊，再来看一下哦，再来我们交代一个，最后一个最期待对不对？秘密基地，我们带你到的我们的更衣室最隐秘的地方，来，哦，哎，玩来玩去哦，哎，玩来玩去哦，来，来，镜头带我来，跟着阿姨一起走，不要离开哦，还有好，哎，下面还有很好看的哦，来，我们来进来。我们来更衣室来哈，我们更衣室哦，完了，我来去，对，我要看隐秘来，来更衣室来，看过来。我们更衣室有，来，进来，有3间哦。这一间有人在试穿，先不要打开，来，我们来看这间跟这间是一样的，来，我们看下来。来，挨着这边哈，咱更衣室哈，3面镜子哦。咱徛在遮，安尼穿拢会使。穿头前在咱看，唔免安尼活来活去哦，直接给咱看两边。哦，镜头后面的背部有没有平啊？穿起来适不适合啊？都不用叫人家来旁边待个人在后面看，或是说哦，不要看来看，不用就直接这样子在这边穿，3面镜子左右，后面都照得非常的清楚。给咱来看头前有一个 VIP 哦，来赶紧。
这么大间，会当来团购做阵来请7个人、8个人拢无问题。3物件，或是说女儿带妈妈，妈妈带阿嬷，阿嬷带阿祖，拢会当到底全家有到底来再请。或是说妈妈推着小推车，好，较无方便带着小孩子进来啊，对不对？推车都可以推进来这边，空间非常的宽敞，非常的棒。OK， 大家真的我们的各方面，譬如说更衣室各方面，我们都大家很贴心的为大家来着想，大小间都有。好 ，OK， 我们再出来一下来，跟着来走，谢谢大家，来跟着来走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大家好，大家可以来到我们中立店。大家学小姐，唔拿个水尔，服务品质一定在，技术嘛足赞的。阮来2、3号，加上的服务，大家拢免骂的。阿姨点来家，来服务，阿姨的精神永远在这边跟你们同在哦。大家好，拜拜，拜拜。